今天1分钟教会你如何利用数控车床来测椭圆。下面是程序的编写过程，这里我们用到 G6.3。那么这个代码的话，要根据每个系统，有些系统的话代码不一样，所以你要去翻看你的一个说明书。接下来是我们的一个开头3要素：刀号、转速和定位，缺一不可。这里我们利用 G71 指令来对它进行一个椭圆的一个开出。那么 G71 的一个循环指令你就正常写。接下来是重点，也就是我们的这个 G6.3 这个代码，我们重点来讲一下这行程序。那么 X20 是我们椭圆 X 方向的一个终点坐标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纸，这里是20，所以我们 X 你就写20。J 是我们加工的一个长度，这里是 95.8。A 代表的是我们的一个椭圆长半轴，也就是 J 方向长半轴的一个尺寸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一个图纸，这里是50，所以我们的 A 是50。B 是我们的一个短半轴，也就是我们 X 方向，这里25。最后就是我们的一个退套，接着我们利用 G70 再把这一个椭圆精光一刀。这就是我们利用 G6.3 指令来实现加工椭圆。你学会了吗？